闺蜜自刎脱离世界那日，我说我也想走了。当时全府都在用晚膳，闻言愣了一下。二哥最先哈哈大笑出声，瞧，三妹还在做梦自己是穿越者呢。娘嗔怪地瞪我一眼，是不是最近因为你安然妹妹的事闹小脾气了？我沉默不语，只有薛一苏知道我是认真的。她压低声音，懒懒说：“长公主明艳独立有谋略，在现代有个富裕的家，你有什么？离开这里，继续回去当官儿。”她认真的帮我包下。经墨，乖，那什么欲拒还迎，很蠢，别学。我慢慢的扒完碗里的饭，也笑了。是的，我的确什么都没有，但攻略成功，拿了1000万奖金。重新再找一个家，倒也不算难事。闺蜜自杀的消息传出来时，我正在祠堂跪了1天1夜，起身都觉得恍惚费劲。贴身丫鬟小桃过来扶我时，气得双眼通红。若不是表小姐胡搅蛮缠，您怎么会大冷天的落水？还好薛世子救了您。她又有些垂头丧气，不过奴婢想不通，世子明明看到了，为什么不帮您辩护呢？我一怔，眼前似乎还现出薛一苏淡淡的神色。经墨，他本就是寄人篱下，若被当场罚了，心里怕是难过去那关。小丫鬟还在喋喋不休的抱怨，我却什么都没听。皇城里传来32声沉重的鼓鸣，心里都泛起细细麻麻的疼。我摇着头，流出眼泪来。小桃，我刚刚听到长公主她的声音变小，长公主轰了，驸马当场就吐了血，现在还没醒来。陛下发怒，以宠妾灭妻为由，剥斥了他的府邸藩地，降为5品中将。看见我的脸色不好，小桃安慰道：“小姐放心，长公主是穿越的奇女子，风华绝代，走也走得轰轰烈烈，全城的百姓都在为她点灯，她会安好的。”想到那个骄傲直爽，从不肯吃一点亏的女子，我喃喃：“那就好。”回屋梳洗了番，我匆匆赶往公主府。府上的马车全被许安然借走了，跟二哥出城踏青去了。大哥正靠在长廊看书，看见我一愣，温声说：“经墨，膝盖还疼吗？”大哥这里有白玉膏，与他那日冷漠的公事公办相反。他笑着摸摸我的头，这件事认个错，长个记性就好，都是女儿家，别太多心思。我垂眸，紧紧捏住手里的药膏，走至转角处，我轻轻扔掉了。没有马车，我就在街上走着。路上遇见了薛一苏，他懒懒的抬帘，看见是我，一双桃花眼潋滟生光。经墨，我送你吧。我正要拒绝，被他一把拦腰抱起，在半空转了个圈，吓得我紧紧扶住他。跟小爷我客气什么？走吧，刚好顺路。他一向了解我所思所想。马车很快停在了公主府，长公主的遗体还没有下棺，这位传闻里冷情淡漠的驸马坐在她身边，喝得酩酊大醉。一个粉衣姑娘诺诺地抱着孩子跪在一边。夫君，都是妾身的错，惹怒了公主，妾身不应该要留下这个孩子。滚，都走！被气压低沉的男子狠狠打断，他眼里都是冷冽的怒意。如果不是你们，他不会离开的。府上的人全都吓得跪倒在地。薛世子懒懒地坐在他身边。行了，没出息，一个穿越女罢了，对你能有什么真心？他注定要走的，你这也算及时止损。我顿了顿，没有看他。白玉金很安静地躺在榻上，连走的时候也是穿了一身张扬的红裙。嘴唇勾起，眼尾擦了胭脂，像是在嘲笑着，不屑着。我羡慕他孤注一掷的勇气，羡慕他随心而动的松弛自由。雨丝不知何时密密麻麻地落下，我突然有些孤独。回府后，天色已经很晚了。世子府和尚书府关系一向好，我和他又是青梅竹马长大的，薛一苏便留下来用膳。另一边，许安然正兴奋地跟大哥讲今天的趣事。他比划着，二哥今天掏鸟窝，居然被一只蚂蚱吓到了，直接摔了下来。还好我手快，接住了他，怎么样，厉害吧？二哥许胜一拍桌子，涨红了脸。许安然，你怎么说出来了？大哥许绛的脸色不太好看，冷着脸上下检查了他一下，确认没事后，才一本书敲在二哥头上。你怎么照顾安然的？许胜捂住脑袋喊冤枉，拜托，我怎么敢啊？最后是我垫在他身下的。许安然在一旁咯咯的笑，几人其乐融融。我垂下眼，许安然虽是寄居在我们府上，却经常跟着我喊哥哥、爹娘。当时我沉默，他就笑嘻嘻地拉住我的手。姐姐，我们不是好姐妹吗？你的就是我的，我的就是你的，好不好？我发呆时，薛一苏推开了门，摇着扇子笑得散漫。哦，安然妹妹不怕蚂蚱吗？他目光扫过我，某个胆小鬼可是最怕这些虫子了。许安然一脸欣喜，一拳砸在他胸前。当然，我可不是一般娇气古板的贵女。薛一苏挑眉，懒懒地推开他。行了，有点女人的样子行不？哦，有点女人的样子。他故意拉长了腔。大哥打断，有客人来，先吃饭吧。桌上，二哥聊起长公主自刎脱离世界一事，啧啧感叹，发表了他的长篇大论。这时，娘和爹正争着抢着给许安然装第一碗饭。我低头夹了根青菜，突然开口了：“
我也想走了。气氛突然凝滞住了，全部人的视线第一次向角落里的我汇集，随即而来的是二哥许胜的哈哈大笑。不是，三妹你念书念傻了？你也要脱离世界？你是那些神通聪明的穿越者吗？他笑得捂住肚子，长公主会酿酒，会制肥皂，我知道，怎么没听过三妹也会？我淡淡的，没什么表情，因为我从小是孤儿，我没有钱读书。跟国外留学天之娇女的白玉金相比，我的确活得平平淡淡的。10年前，闺蜜白玉金兴冲冲的来找我，哎，经墨，最近有个叫系统的找了上来，要不要陪我一起去？他只用一句话就说服了我，在那里你可是双亲都在，2个哥哥宠你如珠似宝哦。你可以从小念书，有一个完整的童年。听说你的未婚夫也特别帅。我放下冰冷的外卖，好，我答应你。见我一直低头不说话，娘软下了声音，眼里闪出泪花。是不是因为安然？都怪我不好，但安然真的长得太像你那早夭的姐姐了，我这个做娘的每次看到都心窝子疼。别闹脾气好吗？我闭眼，又是这个理由。见娘落了泪，爹脸色沉了下来。好了，经墨你一向懂分寸，长公主薨事，你凑什么热闹？许安然多看了我几眼，嘀咕道：“三小姐想让我们全家后悔呗，可自己又没啥本事，真以为离开能有什么影响吗？”大哥轻斥了他一声：“你也多念点书，别乱说话。”许安然吐吐舌：“我有个状元哥哥，还用我吃苦吗？”大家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，嘻嘻哈哈的过了这件事。我慢吞吞的扒着饭，没有再说一句话。最后桌上只剩下了我和薛一苏2人。我吃饭吃得很慢，今天怎么也咽不下去。原来他们一直都不信啊。原来自己当初那些鼓足勇气，敞开心扉。原来自己当初那句小小的撒娇。我告诉你们个秘密，我是穿越者哦，如果你们对我不好，我就走了，再也见不到了。他们都不曾当回事，眼里有些酸酸的。薛一苏慢条斯理的给我剥虾，他知道我是认真的，但他不在乎。你闺蜜独立聪慧，在现代是个千金大小姐，但你有什么？他细心给我擦去嘴角的饭，乖，别什么都学，很蠢。早点睡，女官升任之际，明天带你去烈马庆祝一下。薛一苏语气缱绻，唇瓣轻轻靠近我的耳旁，被我避开。他也不恼，笑着拍拍衣角。你应该期待下月。我抬眼，他笑得意气风发，下个月我会娶你。他走了，我躺在榻上，一道清亮的女声突然响起：“经墨，你脸色怎么不太好？”猛地起身，眼前突然呈现出了一张透明的屏幕，是白玉金。没事。他躺在家里的10米大床上，吃着薯片，一脸坏笑。经墨，你今天去了公主府吗？我点头。狗男人是不是后悔死了？哼，等着他的苦日子还在后头呢。那个小妾的孩子早就被我下了毒，那狗男人箱里被我藏了住房图。他笑得直蹬脚，还有将军府老太婆。哼，本小姐才不奉陪了，还想用孩子捆住我，我一点都不会在乎的。白给我睡了几年，稳赚。白玉金高傲地扬着头。我笑着附和他。是啊，失去了你，他们肯定后悔死了。他吐舌，活该。白玉金把目光放在我身上。你呢？你攻略值差不多满了吧？但你应该会留下来的吧？我还没说话，他长长的叹口气。哎，实话说，你这个身份很好啦，家里宠爱，未婚夫青梅竹马，身边干净，不像我那个皇帝猜忌，夫君还纳了几个妾。他笑眯眯的托腮看我。经墨，你真是有福了。我猜你在1000万和这个家里选后者，而且薛一苏那么爱你。行吧行吧，到时候你成婚我还能来看吗？我突然拔高了声音。我不想留下。他止了口，睁大了眼睛。啊，经墨，你在开玩笑吗？你怎么了？是不是那个许安然又来作妖了？但他翻不起什么浪啊，一个玩意罢了。相信系统测出的攻略值，他不管是在尚书府还是薛一苏心里，都比不过你一根头发。我垂眸，我相信的。但是人有时就是那么固执，就像是一根刺，会让人心里膈应的不行。白玉金不在乎，是因为他把这里当做一个游戏，什么都动摇不了他自己。可是我现在却因为真的伤了心，而难受的快让人弯下腰去。画面被切断了，我发现自己在哭，眼泪像是怎么都停不住一样。我换出了系统，现在的攻略值是多少了？宿主，无论是尚书府还是薛一苏，都停在了90%，没有再动过了。他安慰道，90%已经很高了。我没有说话。自从去年表小姐许安然来了后，我跟他们吵了好多架，一改平时安静温和的性子，变得甚至有些咄咄逼人，好感度一直没再上涨过。我也从来不再问，这只是个数字，我知道他们很爱我就够了。系统劝过我，宿主，您有时候低个头的事，好感度就满了。我拒绝了。那时候想，总归自己是不愿回去的。系统，1000万奖金还作数吗？当然。我松口气，1000万，什么家人找不到？
什么男人买不到？我一直睁着眼睛到天明。很早门口就传来喧哗声。我起来时，服侍的婢女皆低着头不敢说话。正奇怪着，二哥许胜挡在我面前，两人很久没说几句好话了。他支支吾吾的：“三妹妹，你今天气色真好，就是这只簪子怎么坑坑洼洼的，不好看。我再给你买只。”我摸了摸发上的玉簪，慢吞吞的哦了一声：“这就是二哥送的呀，那时候许安然要抢，你让我给他，结果摔在了地上。”他脸色有些不太好，我继续说：“我自己修了好久呢。”见我往大堂里走，他吹了口哨：“三妹，今天和鲤鱼肯定多，要不我们去？”我停下了，以前你不是最讨厌跟我一起的吗？不远处，许安然兴高采烈地跑了出来：“二哥，你在这里啊？我是殿试第一哎！”我慢慢地看向身后脸色别扭的人。哦，原来我被刷下来了，他怕我难受呢。大堂里，爹坐在上位喝茶，看不清神色。我行礼，敢问尚书大人，我的卷子可有不妥？他没说话。坐在一边的大哥静静地开口了：“经墨，你别怪爹，是我举报的。你的卷子边上有一处折角，卷面不洁，对于你来说不是小事。”他皱眉：“你平日里想东想西，过于懈怠了。”这样啊。爹走了下来，语气有些艰难：“来年的女官考核，你可以再去。”我看了看一旁欢呼雀跃的姑娘，许安然瑟缩在他后面：“你这是要怀疑我吗？我本来就寄人篱下，惹不起正儿八经的狄小姐，怎么可能有这个福气？没有亲人，你这种大小姐怎么会懂？”他眼眸含泪，好像这件事多么习以为常一样。娘听到了这话，一脸沉重。我慢吞吞地说：“我也没有亲人啊，跟你差不多吧，也蛮可怜的。”声音很小，只有身边的大哥许将脸色一变。经墨，我打断，环视一圈，认真问：“爹，您高兴吗？”他别过脸，自然是要为他高兴的，全府一荣俱荣。我舒了一口气，眉眼弯弯：“那我就不难受了，爹，我想您每天开心一点，开心一点，就别为我的离开难过了吧。”全部人一愣，两朝权臣一向肃穆的尚书大人突然掩面，说不出话来。好感度在上升。走出府外，我第一次认真的正视这个世界。生活了16年，被我视作完美的家的地方。薛逸苏说的对，我是不想离开，我不想面对现实里那个双亲车祸身亡，没有任何依靠的自己。但梦既然都不完美了，也是该醒了。我挑着砚纸的时候，许将从后面慢悠悠的上前，他淡淡的：“三妹，你在撒谎，你现在明明就很难受吧？”我跟他的目光对上，他似要解释，被我打断：“大哥，你来的正好，给我挑个砚台吧。”我垂下眼，漫不经心的翻找着，我的第一个砚台就是你送的。许将顿了一下，垂下的手狠狠捏紧。我笑眯眯地说：“送个砚台就原谅兄长好不好？”很久，他才轻轻嗯了一声，给我买了一个最贵的。好感度在上升。咦，为啥呢，宿主？我不变神情，他在愧疚，而我刚刚没有对他生气。我望着前面许将的背影，手一松，1000两银子的砚台不小心砸在地上。在外面游了船，吃了米糖糕，叼了泥人，和我这个世界的母亲好好的聊了一场。她一生雍容华贵，夫君宠爱，唯一的心结就是我早逝的姐姐。在她默默看着我第3次流下眼泪时，我的心也流下了泪。娘，您别哭了，是又想帮许安然向我要什么东西吗？我们是母女，您想要什么我没给过。她近乎哽咽，却意外地问起了另一件事：你会走吗？我沉默，还是那句话，若有人待我好，只是不舍得。她放松下来，我欠安然3个承诺，最后一个，我想让她嫁给心仪之人。我没有说话，娘紧紧拉住我的手，这是最后一次了，以后我会尽力弥补我对你的失责。她越来越说不出话。她是从小看着我们长大的，知道我9岁亲手绣了第1个香囊给薛逸苏，知道我努力考上女官，也是想和薛逸苏并肩而行，知道薛逸苏小时候为了护我一根糖葫芦，跟几个小孩子打架，躺了3天的床。她知道我们2人从未缺席过对方任何一次重要的事。我松了口气，无奈，娘，只是换个婚约的事，不用这么艰难。他们挺般配的，恭喜了。这位尚书夫人似是不敢相信。经墨，你说真的？你放心好了，你是我的女儿，没了这个世子妃位置，我给你选更好的。当今太子不是少一个侧妃吗？我去找太后求情，把你以后扶成平妻，或者那个戍边的小将军，他也喜欢你。我微笑着一一听着他讲，好感度在上升。系统沉默了一下，宿主，您的中枢神经系统内单胺类神经递质功能失调，所以，宿主，您现在很悲伤。他这一句话差点把我的眼泪逼出来，喉咙酸得厉害。我拿起面前的茶杯，拼命压住眼底的酸意，不能哭出来，娘会愧疚，她会伤心。我有时会恨她，但我爱她。恭喜宿主，尚书府团宠千金攻略任务进度100%。我喃喃，那就还有薛逸苏了。6
回府时已是下午，薛一苏还靠在外面等我。他一向很有耐心，他懒懒地拔了根草，逗着面前的马儿，手上提了壶烧酒和金桂楼的糕点。哎，给我吃不行吗？我喜欢这家点心很久了。许安然提着裙角，垫脚想去抢。薛一苏笑笑，把袋子提得高高的。别闹，这个是给金墨的，你姐姐今日升任女官，她才没当呢。是我。姑娘气得跺跺脚，糕点是我的，你也是我的。这话一出，两人都愣了一下。薛一苏转身，刚好看见我，他马上摊摊手，桃花眼潋滟。金墨，这不能怪我吧？我也学他，摊摊手，无奈道：不怪你，还有，以后别来找我了。你的未婚妻换人了。许安然脸上的欣喜之色还没溢出，薛一苏冷笑一声，手上的酒和米糕砸在地上。哦，换谁？他也配？在我进去之前，紧紧地拽过了我的手腕。我挣扎，他反手把我压在了墙边，还不忘细心地把手垫在我的脑袋后。金墨，你不是一直以来的梦想就是嫁给我吗？他声音低低的。你要食言？薛一苏定定地看着我，指腹轻轻擦过我的眼尾。骗子！他一向细致入微。金墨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告诉我，我带你杀回去。许安然捏着裙角，有些慌张。我不由得看了他一眼。薛一苏挑眉，松了口气。总不会就因为一个女官吧？他笑着摇摇头。松开我！还是小孩子脾气。女官考核年年都有，何况你考这个干嘛？大不了我求求皇祖母，让你也当一个玩玩算了。是了，像他这样的氏族贵勋，怎么会理解我呢？我很平静，我要念书，这一点与你无关。薛一苏无奈。好，但这件事跟安然没有关系吧？虽然我可以无条件宠你，但对一个无辜的小姑娘，这是不是不太好？他试探地说。你大哥那人我了解，出了名的宠妹狂魔，如果他都怕你不合格，那……许安然脸上显出一抹得意。我没看他，我的目光透过这红墙府邸，似是在发呆。他还是不舍得动许安然。我轻轻打断他。薛一苏，不是要带我去练马吗？还作数不？最后一些话，我想独自跟他说。许安然不满道：你不生女官，你学什么练？嘘。薛一苏扬起好看的笑意，定定地看着我。以前我每次岔开话题时，就是代表我不想争了，我认输了。话却是对许安然说的。你姐姐她伤心呢，离不了我，我明天再带你去。走。许安然咬着唇，不甘心地走了。走前还不忘瞪我一眼，小声嘟囔：不是吧，古代的女人就是矫情，就一个女官要她命了一样，一副死气。我不由得摸了摸脸。这么快了吗？薛一苏担心地看着我。你脸色很苍白。这是我送你的马，我府上那匹拴着的白马。那时你说太娇贵，不够威风，不符合你的风格。他愣了一下，但还是笑着接话。是啊，后面骑着，我发现自己还蛮喜欢的，习惯了吧？他吹了口哨，翻身上马，伸手向我拉来。抱紧了。薛一苏一路带着我穿街走巷，到了郊外的练马场。他提着弓，偏头向我说：想要那只兔子吗？给你做双毛绒手套。我摇摇头，接过他手上的弓箭。让我来试试吧。你会？要不要我教你？我摇头，第一支箭射在了桃花树上，漫天桃花洋洋洒洒。薛一苏，你还记得我们第一次遇见，我就跟你说了我不属于这个时代。他拍拍肩上的花瓣。记得你跟我讲了你们那里的故事，说每个姑娘都可以独立自主，不依靠他人。他眼里闪过心疼。你说你从小气运不好，家里没有人了，不过幸好你来到了这里。我没什么反应。我说我和白玉金是来这个世界做任务的，任务完成后就要离开。我眯起眼，第二支箭射在了树边的一道石缝里，一只灰色的兔子顿时钻了出来。薛一苏一顿，笑意敛去。但是你也说了，你不会走，不是吗？万事万物都是会变的。我淡淡一句，瞄准了那只灰色兔子，松手，利箭刺穿了他的胸口。薛一苏眯起眼睛看过去，明显愣了一下。就像我从来没跟你说过我会射箭，你也从来没想过。我扔了弓，去年3月，你带着许安然去了围猎。我很想跟着你一起，但是你说你担心我，因为我不会射箭，不会骑马。后面我哭了好久，每天晚上都偷偷起来练箭。他看着我，明显有些慌乱。我低下头，结果第2年的3月，你还是带了许安然去。因为他哭了，你说不能太骄纵我，要给我一点点惩罚。眼泪滴了出来，被我不在乎的擦掉。你每次都说你根本不在乎他，但你每次都漫不经心的选了他。因为你觉得这是个玩笑，总归我是依赖着你的，我也确实很喜欢你，我想和你在一起。你知道以前从来没人对我好，我不像白玉金。眼泪越擦越多。但是我现在才知道，原来你是瞧不起我的。白玉金能走，但是你觉得我是离不开你们的。薛一苏整个人突然变得很害怕，他手都在颤，上前紧紧抱住我。
别说这些好不好，我错了，你别这样。我露出了一个狡黠的笑。你觉得我离不开你们，所以你骗了系统也骗了我，你的心动值一直都是100%，所以现在我可以走了。恭喜宿主完成任务，准备脱离。倒计时10、9，我的身体逐渐变得有些虚空，他踉踉跄跄地摔倒在地，却怎么都扶不住我。撤回心动值，撤回。为什么还是没反应？他双目变得赤红，低哑的声音带着几分病态的痴狂。我闭了闭眼，事到如今，他还是想困住我。金墨，你要放弃全部人，包括我吗？我说不出话了。3、2、1，不！最后听到的是他痛苦的哀嚎声。恭喜宿主，耗时16年08个月，完成攻略任务，1000万12个小时内打在您的卡上。祝生活愉快。随着机械音的消失，一阵眩晕，我缓缓从空中落下。白玉金欢呼一声，紧紧地抱住我。金墨，欢迎回家。我就知道你最厉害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爽？看他们追悔莫及，狠狠打脸死绿茶。我笑笑，也还行吧。我轻轻推开他，不说这个了，我饿了。他拍拍胸，说吧，想吃啥？别客气。就想吃碗面。白玉金戳了戳我的脑袋，笨蛋，吃什么面？还没吃够吗？吃烧烤。然后我带你去夜店。薛一苏不就长得好看了点，有1000万要什么男人找不到？他吹了声口哨。我想了想，也是，我正想谈恋爱了。他激动得快跳起来，拉起我就跑。走走走，万年铁幕终于开窍了，感动死我这个老母亲了。我慢吞吞地补充，要温柔一点的，最好有点腹黑，我喜欢散漫慵懒的那种风格。有钱最好，对了，还是帅点吧。白玉金，行，你个大馋丫头，要求这么高。很晚，我拿出钥匙开了门，简单狭小的出租屋，甚至桌上还放着那天吃剩干冷的外卖盒，让我恍惚的似乎像做了个梦。洗漱完毕，躺在床上，马上就定下了个高层公寓。第二天，我在一所孤儿院前面停住了脚步，挑了一个打架最凶的女孩，低垂淡漠的眉眼。我蹲下问她，小孩能不能帮我打架？她疑惑的探头，帮我打架，谁欺负我，你就揍扁他们，永远站在我这边，愿意吗？她似乎是第一次听到这个要求，很小声的问，那我这算是有家了吗？我也有些开心。是呀，我也有家人了。隔了几天，我又去找了楼下开面馆的年轻老板，他经常偷偷看我，每次悄悄地给我的面里加了很多牛肉。两人之前加过微信，他叫顾京娇，帮了我很多。我弯起眼，满足地吸溜着面。喜欢。他涨红了脸。我低头，你跟我一个哥哥长得很像。声音很轻，他没听到。可以当我的哥哥吗？我很想要一个家。他一愣。我摆着手指头数，一个家，有哥哥，有姐姐，有妹妹，就很完整了。好。顾京娇笑笑，那哥哥请妹妹吃面，不能再拒绝了哦。我乖乖的点头。我们好像真的活成了一家人。顾京娇很会做饭，甚至修水管什么的也是样样精通。她还是老师，教数学的。小女孩叫陆跳，占有欲强，很护短，对我特别亲昵。顾京娇每次辅导陆跳作业时，都会被后者气到心梗。我笑到在床上打滚。闺蜜白玉金搂着几个男模来看我时，也啧啧惊叹。3个不同姓氏的陌生人，居然就这么和谐亲切到成为了一家人。我也试着谈了几次恋爱。顾京娇面不改色，这个不太行，丑，这个太花心了，这个太矮了。我若有所思，好像有点道理。1月末，寒冬腊月，我第一次吃上了家人的年夜饭。我硬是把白玉金从床上扯了起来，陪我吃年夜饭。就在这时，很久不见的系统出现了。他有些疲惫，纠结道：宿主，世界崩坏了。我顿了顿，继续洗菜。白玉金从沙发上跳了起来。怎么？我家那个狗男人造反了，把我的尸体挖出来了？不是，是柿子反了。所有人都没想到，他在这个剧情的存在感其实不高。他看了我一眼，一向功名严正的尚书府假造了圣旨，趁此推波助澜。我慢慢说，为什么？薛一苏需要神丹，很多很多的丹药和秘术师。白玉金沉默了，不是吧，这么深情的？他要聚全国之力复活你啊。系统淡淡道，对于一个注定孤独的路人甲来说，100%的攻略值，能不爱得要死吗？他看向我，对不起宿主，本来我不想来找你的，但是每个长得像你的，性格像你的，名字一样的，都没有撑过3日。系统给我放了一段视频，薛一苏懒懒地擦着剑上的血，地上是个个死相凄惨的穿越女。突然，他像是意识到了什么一样，眸光紧紧地锁死镜头。系统，我知道你在看，我还是那个要求，让京墨回来再攻略我一遍，不然我就毁掉这个世界。画面发出咔咔的声音。还是1000万，您如果不愿意。我挑挑眉，蹲下身摸摸陆跳的头。想不想住大别墅？想。
我若有若无地说，跳跳，记得帮我狠狠揍那些坏人。顾京娇面不改色，我会做饭，带我。好啊，我弯唇，说不记恨都是假的。我回来了。9. 此番回去用的是在现代的容貌，无人认识。系统显示把我们传送到了外城。陆跳很是稀奇，想要吃那个糖葫芦。他拉着我过去时，正有位一身贵气的世家老夫人停在前面。老夫人沉默了很久，拿出一锭金子。全买了，我女儿喜欢。陆跳啊了一声，全买了。老板脸上恭敬无比。抱歉小姑娘，这是国公府的贵人，我得罪不起。我哄道。没事啦，我会做，等下给你露一手。那边正被搀扶着上马车的老夫人浑身一颤，她猛地回头看我。我与她对视了一会，移开目光。姑娘也喜欢吃？我笑着摆手，不，我现在不怎么喜欢了，太腻。她眼尾流下一滴泪出来。旁边的婢女变得慌张，夫人，夫人。我有些奇怪地转身离开。我该认识她吗？系统回头望去。宿主，我忘了告诉你，短短时间内物转星移，这个世界已经过去了20年。我脚步顿住。所以刚刚的国公夫人是您以前的母亲？我低着头，我没有母亲，我只有哥哥和妹妹。突然，一个桃子从后面准准地朝我扔来。顾京娇眼疾手快地把我拉开。一个30来岁还吊儿郎当的紫衣男子正朝我吹口哨。哟，小爷我看你很亲切，10两银子陪我捉蚂蚱去不？我抬眼看他，干脆地拒绝了。不去，你喜欢把蚂蚱丢在我裙子上。他脸色突变。这时，一旁的陆跳蹦过去，咬住了他的手。不准你欺负我姐姐！许生痛地甩手，哪来的死孩子？谁是你姐姐啊？她是我亲妹，我怎么会欺负她？放屁！姐姐说她只有一个哥哥。陆跳骄傲地叉腰，是我京娇哥哥。男子的目光一怔，他突然染上痛意，京墨，你不要二哥了。我无所谓地摊摊手。二哥更喜欢其他妹妹，二哥总是嫌我死板无趣。他还要再解释什么？我打断。我回来不是来看你的，我还有点事，就先走了。许胜红着眼站得远远的，却不敢出言拦我。有空回府里看看吧，大家都很想你。陆跳跟在我身后，好奇地问：府里是什么好玩的地方吗？不好玩，有一个会吃小孩的姐姐。我拉住他的手，往宫里的方向走去，赶路要紧。可这天命非得可笑如此。我没想再看见昔日亲友，他们反而一个又一个冒了出来，缠在我身边，无缝不钻。京墨，听到这个清浅的声音时，我闭了闭眼。大哥是怎么认出我的？10，一身红色官服的许将从马车上徐步下来。他是最先认出我的，却是脸色最为平静淡然的，好像早就料到我一定会回来似的。或许是兄妹之间的心灵感应呢？我抬眼，目光相接时，突然发现自己真的讨厌极了他这副永远从容的神色。京墨，许安然已经死了，你还要怨我们吗？我结语一颤，慢吞吞地哦了一声。抱歉，请让让吧。他神色微动，马车里传来动静，一个娇俏可爱的女子冒出来，好奇地打量我。你就是京墨妹妹了？他伸出手，许将他经常跟我聊起你呢。我伸出手打断，笑笑，嫂嫂好。他也不恼，拖着怀里的小婴孩，来，墨，这是你的亲姑姑哦，是不是跟你爹一样，特别好看呀？小孩伸出一只小手，试探性地抓住了我的衣服，心里涌出一股复杂。我摸了摸他的头，很可爱。许将不动声色地看我，我轻轻地掰开孩子的手指。再见。大哥的眼里突然暗淡下来，他还是很平静。再见，让他们过去吧。宫门外的侍卫恭敬地让开，直到我的身影逐渐消失在宫墙里，才听到后面若有若无的叹息声。好好保重。系统说，宿主，您别怪您爹，他不是不来看你，他在10年前已经得病去世了。我沉默，我没有问你。他挠挠头，消失了。我猜的吗？猜错了就算了。此时阳光正好，宫墙里处处都栽了桃花树，洋洋洒洒落在我的脸上。我突然想起什么，顾京娇，你带着陆跳先去边上玩吧。他一顿，我可以帮你。知道他对我澄澈真挚的心思，我声音柔柔的，我不是不相信你，我只是现在有些饿，想待会能吃上你做的饭。好，早点回来。他们刚一离开，几个带刀的侍卫就现出了身。请吧，娘娘。闭嘴，我不喜欢这个称呼。我突然发了火。他们一愣，安静地跪下。我冷冷离开，才发现沿途的侍女太监跪了一路，恭敬而虔诚。他们无一例外穿着红色的宫服，遍地都是桃花，以前特别喜欢的味道，如今闻得让人作呕，一刻都不想看到。我提起裙子开始跑起来。所以呢？所以薛一苏到底是什么意思？让我重新攻略他一遍，攻略他这个暗藏城府多年、心机深重的人，让我再一次屈服向他示好。明明说了再见，再也不想见的，明明是他选择了许安然，互不相干，两不打扰不好吗？
一想到薛逸苏会痛苦故意自责，会说经墨，你以后就是贵妃，许安然已经死了，我以皇后之位将她安葬，以后我们好好过日子，好吗？我大口地喘着气，推开了店门，映入眼前的是一个完美到发丝都一点不差的木雕。女子穿一身青色的衣裙，打着一把竹伞，遍地都是血，许安然被绑在一边，脸上都是泪水，气息奄奄。木雕却一点没沾上半点污渍，那是我第一次与他相见的我。我愣住了。11，系统尖叫，我靠！许安然没死，而是被薛逸苏关起来报复了。他瑟缩，好惨，比前几位攻略女都惨。呵，你又是第几位攻略者？薛逸苏头都没有回，安静认真地雕着木雕，他眼里露出冰冷的残忍。都说了，让你们系统别送攻略女来了，没用，赶紧滚！我站着不动，有趣地打量着地上躺着半生半死的许安然。他愤怒地发出呜呜声。哦，舌头被割了，心里冒出一股寒意。薛逸苏真的比我想象的藏得更深。还不走吗？那让我来看看你又有什么特别的长处。须，长得像他多一点，可以留个全尸哦。他缓缓地转过身，靠近我，看着毫无相像的我，他眼里闪过困惑。杀人不好，会被偿命的。随即，他脸色大变，他往后踉跄了几步，深吸一口气。经墨，你来啦！薛逸苏唇边荡漾开柔软的笑意，像是迎接一个久别重逢的老朋友，笑着问要不要过来喝茶呀？他没有穿龙袍，什么装饰都没有，是那件我3年前跟他赌气，故意送给他的一件花红色的长衣。我抱着肩，不喝茶，不叙旧，还有这个木雕很丑，别刻了。他不说话，我定定地看着他。时间果然过去很久了，他的眼角已经有了细纹，头发。他完全转过来的时候，我简直是吓得往后退了一步。你的头发全白了。他似有些懊恼，对不起，经墨，我本来打算用墨膏染回去的。见你我一定要确保样样完美。薛逸苏眼里潋滟出光色，但是我没算到你提早来了。他像是很欣喜一般，扔下手里的刻刀，向我走来。经墨，所以你是想来见？我挑眉，故意往他身上扎刀。我不想，我见你一面我都嫌恶心。这个世界我也早就忘得差不多了，你不知道吧？我有了1000万呢，我又重新有了一个家。我很骄傲地叉腰，他们对我更好了，我更幸福了。他身形都有些摇晃，苦笑道：是吗？当初要不是为了那1000万，我不会来攻略你的，我后悔死了。薛逸苏脸色变得痛苦，他伸出手，我以为他要拔刀了，结果他只是很轻很轻地抱住我，哽咽道：经墨，他们也会这样抱你吗？他们知不知道你特别怕冷？知不知道你其实最喜欢的是红色，但不好意思说出来？他笑了，知不知道你送我的这件衣服，你其实挑了很久，却被人说丑而故意扔给我？心里疼疼的，痒痒的，像结痂的伤口又被悄然裂开一道缝。我拔出簪子，扎在他胸前。滚！这些事你知道又怎么样？你骗了我这么久，我恨死你了。薛逸苏不躲，他反而靠我更近，抚上我的眉眼。经墨，我老了，你还是这么美丽。我这才发现，他的眼睛是异常的血红的，连带着视力都快不行。系统啧惊叹，插了一句话：宿主，他活该。其实你离开当日，少年世子就一夜白头了。有人说你是吸血的精怪，世子就笑着拿出长刀来，杀掉了好多人，溅在脸上。他又看了一眼，所以他现在的眼睛也是红色的了。12，察觉到我的目光，薛逸苏像是很局促一样，他捂住了自己的眼睛。经墨，别看，很难看。窗外夕阳渐落，我别过脸，真的很不耐烦似的。谁在乎啊？我抹干脸上的水色。我知道，我既然来了，你估计就不会放我走了。我笑得恶劣，但是我要来看看，我要嘲笑你，我要恶心你。你根本不知道，当我第一次说出想走的时候，我有多难受。可惜啊，可惜你们都在笑我，我也觉得挺可笑的。我摊摊手，无所谓啊，你用攻略值来威胁我吧，大不了不就跟你死在这里呗。我靠近他的耳旁，轻声说，就算死，我也要叫系统把我的尸体拿走，别脏了我的轮回路。薛逸苏愣愣地看着我，突然有些泣不成声。我静静地看着他崩溃，不耐烦地翘着二郎腿。哭完了没？不是要我重新攻略你吗？就从我们第一次遇见开始吧。好像是一座长桥。我借了你一把伞，这次我就不借了，我要赶紧回家。薛逸苏突然抬了头。经墨，一切都不用重来，因为从第一次见面，我对你的心动值就是100%，现在也是，从未改变。我们之间根本就不需要重新攻略。我那样说，只是因为我想见你一面。我皱眉，他把长剑插入自己胸口，艰难开口，然后想说句对不起。他用尽最后的力气想拉住我的手，被我躲开。他笑了笑，也没生气。薛逸苏紧紧地拉住石雕的手，不管是爱还是恨，我就想让你记住我一辈子。
经墨，一辈子你都别想忘掉。我静静地看着他闭了眼。或许吧，但未来的事谁又说得清呢？出店门已是傍晚，顾京娇把饭热了一遍又一遍，而陆跳举着糖葫芦开心地朝我奔来。